大家好，这个影片要带大家建立 Azure 上的第一个 Virtual Network， 也就是 VNet， 接着会建立 Site-to-Site VPN 来将 Azure 环境与地端连接起来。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 VNet。VNet 是 Address Space 的集合， Address Space 就是你所定义要使用的网段。通常我们只会定义一个跟地端网段不同的 Class B， 比如 10.100.0.0 CIDR 16。你也可以定义多个 Class B 网段，比如 10.100.0.0 CIDR 16加上 10.200.0.0 CIDR 16。在 Address Space 中，我们要再定义 Subnet。为了设定方便，通常一个 Subnet 就设定为一个 Class C。在这些 Address Space 与 Subnet 中， Azure 会自动完成所有的路由，不需要任何设定。不过当然，因为路由不是我们自己管，也就没有办法设定 ACL。这个我们以后再另外录影片来讲。在 VNet 中有一个特别的 Subnet， 叫做 Gateway Subnet。如果你有需要建立任何形式的 VPN， 不管是 Site-to-Site VPN、VNet to VNet VPN， 或甚至是 ExpressRoute， 都会使用到它。这种 Subnet 在一个 VNet 里面只能有一个，而且名字必须要是 Gateway Subnet。Gateway Subnet 的网段最小可以设到 CIDR 29， 但是微软的建议最好是设定大于 CIDR 27的网段。实务上来说，反正 Private IP 这么多，直接设定一个 Class C 也不会是问题，而且这样比较容易管理。为了建立 VPN， 必须要在 Gateway Subnet 中建立一个 Virtual Network Gateway 的资源，并连接一个 Public IP 作为这个 Gateway 对外连线的窗口。一个 VNet 只能有一个 Gateway Subnet， 一个 Gateway Subnet 也只能有一个 Virtual Network Gateway。如果你要建立 VPN， 就要有 Gateway Subnet 加上 Virtual Network Gateway。如果你没有需要建立 VPN， 那就不需要有 Gateway Subnet， 更不需要有 Virtual Network Gateway 了。接下来要讲到地端 On-Premise。地端网络环境不管是长什么样子，前面一定都会有一个 Router 跟 Firewall 来连接 Internet。我们必须在 Azure 上面设定一个 Local Network Gateway，并将 Azure 上的 Virtual Network Gateway 与它连接起来。这两个资源项目都叫做 Network Gateway， 一个指的是 Azure 上的 Gateway， 一个指的是地端的 Gateway。在这两个 Gateway 之间建立 Connection， 并确认防火墙有打开 UDP 500与4500的 Port Forwarding， Site-to-Site VPN 就会通了。才怪，事情哪有这么简单的？以上的设定都只是在 Azure 上面做而已。地端到目前为止什么都没有做，它怎么会通呢？别担心，我们先把上面的设定做完，然后继续看下去。首先到 Azure Portal 点选 Resource Groups， 建立一个新的 Resource Groups， 命名为 Infra Network。 Region 选择日本东。我们将会把所有与网络有关的资源物件都放在这个资源群组中。接着在这个资源群组中建立新的资源。搜寻 Virtual Network， Create， 取名 Corp VNet， 地区选择日本东。下一步要设定 Address Space， 这里我用 10.100.0.0 CIDR 16。 Subnet 的部分我先建立一个 DMZ， 网段是 10.100.0.0 CIDR 24。再建立一个 Server Farm 004，网段是 10.100.4.0 CIDR 24。最后建立一个 Client Area， 网段是 10.100.100.0 CIDR 24。后面的步骤我都先用预设值就好。资源建立好后，点选左侧设定栏位中的 Subnets， 再点选上方的 Add Gateway Subnet。这里我设定成整个 Address Space 最后一个 Class C 网段，也就是 10.100.255.0 CIDR 24。其他设定使用预设值，按下 Save。可以看到这个 Subnet 的名字就叫做 Gateway Subnet， 并且上方的 Add Gateway Subnet 已经返灰，不能再使用。
因为一个 VNet 只能有一个 Gateway Subnet。回到资源群组清单，这里可以看到多了一个名为 Network Watcher RG 的资源群组，里面有一个 Network Watcher 资源物件，名字有日本东字样。这是 Azure 对于虚拟网络监控所使用的物件，平常不需要管它。回到 Infra Network 资源群组，下一个要建立的是 Virtual Network Gateway， 取名为 Azure VPN Gateway， 地区选择日本东， SKU 的部分我选择 Basic 就好。不同的 SKU 有不同的规格，当然也有不同的价格。这些规格包括连线通道数量、频宽、连线方式，以及是否支援 Policy Law 等等。那这边选用 Basic SKU 可以有10个连线跟 100M 的频宽，已经非常够我们使用了。Virtual Network 的项目要选择我们已经建立好的 Corp VNet， 它会自动选择名字是 Gateway Subnet 的子网路。Public IP 我选择建立一个新的，并把它命名为 Azure VPN IP， 其他的项目都用预设值就好。按下建立。Virtual Network Gateway 的建立时间需要非常久，至少需要半个小时，最久可能会到1个小时，所以这边我们就快转跳过。建立好了，接下来要建立 Local Network Gateway， 也就是指定地端连线来源的设定，名字我就取为 THBS Network Gateway，IP 位置输入我地端 Router 的 WAN IP。我也已经有在 Router 上面设定好 UDP 500与4500的 Port Forwarding。接下来要指定地端网路的 Address Space， 地区确认一下是日本东，其他设定都用预设值就好。按下建立。回到 Infra Network 资源群组，在资源建立好之后，按一下 Refresh， 确认资源项目清单。OK， 刚刚建立的 Local Network Gateway 有出来了。接着我们要建立 Connection， 这个 Connection 你在 Virtual Network Gateway 或者是 Local Network Gateway 里面建立都可以，你也可以按新增资源去建立，结果都是一样的。这边我选择在刚刚建好的 Local Network Gateway 里面去建立，点选左侧设定栏位中的 Connections， 按下新增，名字我设定为 Azure VPN Connection， 点选 Virtual Network Gateway，选择刚刚建立好的 Azure VPN Gateway， 因为我们是从 Local Network Gateway 进来设定的，所以这边 Local Network Gateway 已经帮我们选好。Share Key 的部分我有写了一个 PowerShell 指令来乱数产生，这样比较方便。我将各种学习心得笔记都记录在部落格里，如果你有需要请自取，免运费。那我就将乱数产生的一组字串作为这个 VPN 连线的 Share Key， 其他部分都使用预设值，然后按下 OK。Connection 建好之后，为了 VPN 连线起来可以测试，我们需要一台 VM。到资源群组清单中建立一个新的资源群组，取名为 WVD Template， 地区选择日本东。在这个资源群组中建立一台 Windows 10 Multi-Session 的 VM。之后我会继续录制部署 WVD 环境的影片，到时候就用这台 VM 来做范本。Computer Name 用 Template 20H2 代表 Windows 10的版本，地区选择日本东。VM 的 size 我选择最便宜的2扣 4G RAM。本机管理员账号名称不能设定为 Administrator， 一定要另外取个名字，这里我就设定为 WVD Admin。然后设定一组密码，接着要设定是否允许从 Internet 透过 TCP3389 来远端桌面连线。那因为我在 Site-to-Site VPN 建立起来之后就会是内网连线，不需要从 Internet 来连线，所以这里我选择 None。下面是一个有关授权的选项，微软要你自己确认拥有适当的授权来使用这台 Win10。那有关授权的部分不在这个影片的讨论范围。总之，你这边如果不勾选确认的话，这台 VM 是建不起来的。所以这边我打勾，然后下一步，使用预设的进阶固态硬碟，
接下来网路的部分要注意了，要选择我们前面已经建立好的 COP VNet。如果没有选的话，它预设会建立一个新的 VNet， 那就不会通了。Subnet 选择 Client Area， 我们之后的连线都会从内网透过 VPN 来连，所以 Public IP 选择 None。Network Security Group 我会选择 Advanced， 然后自己命名，取名为 Default OpenO， 然后按下 OK。 接下来的设定我全部都使用预设值，然后让它建立这台 VM。VM 建好了，在 Azure 上的准备也全部完成了。接着回到地端的 Routing and Remote Access Server 来，在 Server 名称按右键选内容，在 General 页签中把它改为 LAN and Demand Dial Routing， 按下 OK。 接着在 Network Interfaces 上按右键，选择 New Demand Dial Interface， 取名叫做 Azure VPN。Connection Type 选择 VPN，VPN Type 选择 IKE Version 2。 这里要输入 Azure VPN IP 的 address， 我们回到 Azure Portal 上去查一下，把 IP 复制下来，回到 Routing and Remote Access Server 贴上。这里我们要做的是 Site to Site VPN， 所以保留选择这个项目。接着需要输入 Azure VNet 的 address space， 那就是 10.100.0.0 CIDR 16。Metric 我设定为10。 Azure VPN 采用的是 Share Key 而不是账号密码验证，所以这里跳过。Finish， 这样就完成了。等一下，你不觉得少了什么吗？刚刚才说要用 Share Key 验证，但是我们还没有输入啊。在刚刚建立的 Azure VPN Interface 上按右键选内容，切换到 Security 页签，在 Authentication 的部分选择使用 Pre-Share Key， 并且把刚刚乱数产生的那组密码复制过来贴上，这样才算完成了。在按下 OK 之前，先到 Options 页签看一下。Connection Type 可以选择 Demand Dial 或者是 Persistent Connection。Demand Dial 就是如果有封包要过才会发起连线， Persistent 就是永远保持连线，这边就根据你的使用需求来选择了。那我们来验证一下 VPN 建好之后到底会不会通。回到 Azure Portal， 找到刚刚建立那台 VM 的网卡，复制它的 IP， 然后 ping 它。你可以看到 VPN 马上就建立起来了，但是 ping 不会通，这是正常的，因为在那台 VM 的 NSG Security Group 中没有设定允许 ping 封包可以过，只有允许 Port 3389，所以我们直接用远端桌面连线来连它。基本上可以看到要敲账号密码的视窗就是通了，那我们敲密码登入。从 Routing and Remote Access 这台可以通不算什么，我们要确定别台电脑也会通，所以这里要来拼一下地端的 Domain Controller。 为了没有看过我前面 Lab 影片的人，这里我回到 DC 查一下 IP， 那 IP 是 10.11.11.11， 所以就回到云端这台 VM 去 ping 10.11.11.11， 就可以看到它通了。顺便来做一下 Trace Log，你可以看到第一跳竟然是一个 169.254 开头的 IP， 与这个 IP 有关的东西我们在 WVD 的影片中也会提到，到时候再说。回到 Azure Portal， 把这台 VM Stop Deallocate 省钱。我顺便说一下如何查询我们在 Azure 上面已经用了多少资源，以及我们还有多少资源配额可以使用。到 Subscription 里面点选使用中的 Subscription， 在左侧的设定栏中找到 Usage and Quotas， 稍等一会儿就可以看到目前使用的情况了。以 vCPU 的项目来说，在最右边的 2 of 4代表的就是最多可以使用4颗 CPU， 目前已经使用2颗。这里的已经使用2颗指的不是开机中的，而是你所有 VM 配置的 CPU 总和，即使没有开机也算在里面。你也可以根据想查询的类别来筛选，比如只想看 VM 资源的话，就选 Microsoft.compute。
如果你觉得配额不够用，要更多配额怎么办呢？很简单，开 case， 到 Help and Support 里面选 New Support Request，Issue Type 选择第二个项目，也就是服务与订阅限制配额，选择一个 Subscription。那很遗憾的，我这个账号只有免费订阅而已，所以不能申请调高任何配额。那这个影片就到这边，下个影片我们要来讲 WVD 盖棺，别忘了按赞、订阅、小铃铛啊！